聊天区呢，有一位朋友他特别提到了，老师，请问为什么爱和财富有关呢？这是有一次啊，我们在带大家做系统排列课程的时候，讲到关于财富金钱的部分，然后我们就在测试，想说，哎，人们跟金钱的互动的关系，然后呢，金钱最希望、最需要我们怎么对待他们。然后呢，我就排了金钱啊，排了人啊，人的代表啊，还有呢，排了那个其他的元素，然后我们再做测试。在这过程里面，我们得到呢很重要的一个结论就是呢，人看到金钱，看到财富，会想要去拥有它，这是很健康的。但是金钱跟财富呢，很奇怪哦。那个代表我也做了好几次都是不是没有预先告知的，就是他们呢本能的反应。那些钱都不想要人把它抓得死死的，那些人钱都想要怎么样，能够有自己的空间，然后可以去流动。所以后来才领悟那个金钱现金流有没有叫什么 cash flow 有没有 cash flow？ 它就是一个金钱的流，它不是叫你，它不是用 catch stone 或者 catch 什么，它是一个流 flow， 是一个流动的。所以首先第一个就是财富它是流动的。那财富会流动，会流到什么地方我们就去测试，很重要的。当我们呢把这个爱加进来了，然后呢，这个爱站在那的时候，钱呢就被它吸引了，然后就会靠向爱了然后呢，我们又加了一个目标，那很特别哦。当爱跟目标两个加在一起的时候，哇，钱就好像被磁铁一样，咻就吸过去了。所以表示当我们有爱有目标的时候，你的财富就会跟着过来了所以呢，比如说，你看在台湾有一个很有名的这个慈善单位叫慈济，大家都知道吧？慈济他们就很有大爱，然后呢，他们有一些目标我要去建设医院、建设学校，也有那个目标结果呢，很多钱就被他吸过去了甚至呢，很多人才呢，也加入他成为志工了。全世界呢，我想他也是非常非常大的。如果要以企业的规模来说呢，他可能是排在全世界呢前不知道几强的，而且呢，很多都是志工，不用发薪水的高管。为什么？因为有爱，有目标。所以各位，你的事业要突破的话，就像我们刚才说的那个福岛那个日本福岛那个饭店，他有爱，对不对？当他有爱的时候，开始钱就被他吸引了。然后当他如果目标更明确的时候，这个时候呢，他就可以呢朝向更好的方向来发展他的财运呢就会呢更加的旺盛了。所以有些人你看有一些公司你看他呢有他自己的目标，可是呢你就不喜欢那个公司产品，因为他公司的产品对这个世界没有爱的比如说他现在做这个假货做这个假地沟油我的目标是我们的业绩在今年要达到多少钱，我们有目标成为全国第一名的地沟油假油嘛结果呢有没有爱？没有爱因为呢你喝了它地沟油，你生病，你完蛋了，他对你是没有爱的，所以这些最后都会垮下来那有一些人做慈善呢很有爱很有爱心，但是他没有目标，所以有很多慈善公益我做公益我好爱人，结果呢做到最后自己苦哈哈的，还要靠别人捐献那是什么？有爱但是没有目标。所以各位，如果你也想要让你的事业有所突破，财富更加的去旺盛，被你吸引过来的时候，记得财富会被爱吸引，尤其当你的爱又有目标的时候，财富就会被爱跟加上目标吸引。